我最强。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方舟生存今晚，我是老头 Old Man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我们的方舟生存。啊，一样是把我们的神话的魔族的神兽哦，他们全部都召唤出来。啊，那老头也是差不多准备了一些啊，400多颗神珠啊，以及这个图纸啊，基本上全部都可以弄出来啦。那老头呢？这次要把这一颗啊给叫出来，我们还是非常的好奇啊，它到底是什么鬼东西啊？啊，可以攻击铁块，可以攻击金属，这个到底是角色呢，还是道具呢？啊，我们把它叫出来了，等一下，哈哈，原来是一只猪啊！哎呀，重点是这只猪还叼一根雪茄，我的天啊，我的天啊！一开始就这么的劲爆、哦，我哪受得了啊！重点赛可以骑耶、欸，哇，好可爱，飞天猪，而且还会补血哦。右键不是补血吧？哎、欸，不是，为什么他右键是开枪？哈哈，麦卡利哦，啊，哇，看他屁股好性感哦，嗯 ，so sexy， 呜，50已到。麦卡利，所以说他就50一道嘛，啊，没有补血啊。哎，我的飞机在干嘛？哎，不要打我！吓死我的毛！那个月月跑来追我啊！我的飞机在干嘛？我飞机在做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他被我用晕了哎。还有什么功能？他这一只。有自动回血，开启自动治疗，好，这样子蛮不错的。50已到，认识了。50已到，打不死啊！50已到，有啦。为什么会获得那奇怪的东西？我最强，左键攻击我最强，我最强。我最强！我咬到什么了？哇！旁边的鸟儿是不是？我最强！哈哈哈哈！这只的中文配音不错，麦卡利啊，大陆配音的我知道，好吧。我最强！你最强！你最强！好，可以了，交给你了，好不好？原来这一根叼烟大叔。是一只麦卡猪，不错不错，今天的封面就交给你了，好不好？好啦，我们还是有很多、哦，我们再稍微再继续看一下、哦。不过刚刚老头呢，在开始录影之前呢，我看到有观众讲上一集有讲说，老头这个祭坛该不会是要开关式的那种，直接把它打开吧？结果老头刚刚就很好奇，想说，嗯，好像真的是哦，你看一靠近他们写打开。结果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？哎呦，你有跟着我，不要吓我好不好？你知道我最近神经很紧绷，总是会感觉有人在我后面跟踪我，原来就是你。你给我乖乖在这里，啊，别闹了，啊，然后回归正题，它这个会打开，然后之后会出现一个很恐怖的画面。我先开个一半让你们听一下。啊，抱歉，再一次。有没有？感觉什么东西要召唤出来了，有没有？我现在超怕的，所以说呢，我把它关掉。我很怕等一下什么东西出来，把我这边的恐龙给灭掉了。然后这一只也是，这个也是，你看哦，打开哦，有没有 ？Oh my god！ 我把它关掉，吓死人了。所以说呢，它根本不需要什么，根本不需要什么东西放进去啊。基本上这就是一个很直接的召唤祭坛啊，感觉不需要什么材料的样子。我的应该是讲说我的想法是，可能是要召唤他出来，把他击败之后，就可以拿到那个材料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把这个盖在远一点的地方，我怕我的恐龙灭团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稍微召唤一下我们的用我们的炫炮龙好了。好，我们用我们的炫炮龙来做攻击，然后我们把它召唤出来，要求哦。惊惊呢，顶个攻击力先好了，我怕我打不赢。
哦哟，感觉什么东西要出现了一样，这个 BGM 太恐怖了啦。噔噔，呜，好紧张哦，好紧张哦，是什么东西呢？结果什么都没有出来，有没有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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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啊，你是要不要出来啊？哇，那个闪电一直狂发，噔，有东西吗？有没有啊？你搞骗？还是没有啊？还是真的要放东西在里面？没东西啊！哈哈，我觉得我被骗了，什么东西都没有。好吧，我错了，真的什么东西都没有。感觉它只是一个开关发电而已，然后，还是真的需要用这个东西召唤。啊，我们没有这个东西啊，这个东西不算数啊。它上面要写神话嘟嘟鸟的召唤，神话什么嘟嘟鸟的召唤？嗯，该不会是我们那边那个祭坛吧？还是我们回去看一下我们的那个我们的工作台，看一下里面有没有跟嘟嘟鸟有关系的。好了，虚君那个什么都没有啊，该不会是这一只吧？感觉是这一只哎、欸，你看它上面的名字一模一样，可是我没有，我从来没有召唤过这一只哎、欸，我蛮好奇的。我在想说要不要就是你也知道吧，召唤一只出来看一下，然后这只就拿去做了，好不好？你们说这样好不好？哼哼，好。可是我们材料不够啊，好吧，我们还差电路元件呢。立北要去委托一下哥们召唤一下电路元件了，等我回来。好的，我们的哥们真的对我们太好了，马上打赏20000多个电路元件给我们，好不好？我们先做一个出来，我们先做一只出来，一只拿来召唤。一只拿来使用，啊，不错吧？好，我们可以再招一只。啊，这个应该是可以拿来用的啦，我觉得。啊，不过需要一点时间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等吧。所以说，它每一个都可以用、欸，哎，觉得蛮酷，建筑物嘛。啊，后面还有好多个祭坛啊。啊，像是这个祭坛，我都不知道、欸，哎。啊，然后这个是那个嘟嘟霸王龙的神话，嘟嘟霸王龙就是我们现在眼前所看到的那一只，这个超大的祭坛。啊，这个我也没看过，到时候再看一下。我们先来看白虎的，好不好？做出来了没？好，有了一个。这个是嘟嘟霸王龙本身。来，我们现在有两个了，非常好。我觉得应该长得会很酷啊，应该是酷酷的。这个 BGM 还在啊，别闹了。噔，我先把它关掉好了，有点吵。啊，那个鱼是怎样啊？吵死人了！啊，这鱼是怎么回事？倒立啊！来，我们现在召唤一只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神话嘟嘟嘟嘟霸王龙。哇哇，又一个炸毛的，哎、欸，这个颜色好棒哦，黑配橘。哎、欸，其实配色不错哎、欸，真的个人觉得不错，可以骑乘。右键，终极火焰。C 键，没什么攻击，还蛮普通的啊，只是颜色配色我喜欢。我还蛮喜欢这个配色的，不错不错。好的，那接下来来一个重头戏的，好，这是我们现在这个神话嘟嘟霸王龙长的样子啊。那我们先把它预设成一般，好 ，OK。好了，是时候把它丢进去了。结果也不是它啊，嗯，
哦，英文名不一样，靠北哦 ，A D N I N， 我以为是一样的，我还多做一个出来，哎，我要尴尬了，啊，那个到底是要怎么召唤出来啊？我还以为一模一样 ，no， 多了一只能干嘛？哎，对啊，这样子也是啊，刚好是圣兽嘛。不过我们不知道他所要的那个材料到底是什么样子啊。对啊，那我们先盖一个好了，看一下这要盖哪里啊？要求这个也太大了吧？我们先去一个比较平坦的地形盖一下好了。好，大概就这里了。来，哇，超级大水晶哎，水晶封印哦。然后他要什么？他要一只我们的泰坦巨龙。哎，不是，召唤这个泰坦巨龙神也是一样，要这个嘟嘟霸王龙这个印章。可是这个到底怎么获得啊？我根本都不知道那到底怎么用啊。没有相关材料呢。那基本上是没有办法形成啊。对不对？你看建筑物这边一二三四五基本上是五只了。我看一下其他的还有什么可以用的护甲。我觉得跟护甲没有关系。还是说要把他们杀掉才有可获得？不可能啊！召唤出来杀掉干嘛、啊？没理由啊！还是说这个？这是海豹哎、欸，这更不可能，好不好？别傻了，这是海豹，大哥，这是海豹，不要幻想了。对啊，这些东西上面的该有的都有了，普罗米的不可能跟我们这边混合啊。没有错啦，没关系，我们来听一下这个 BGM， 看看会不会真的召唤出什么东西来好了。邪教仪式，噔噔噔，我觉得应该是没东西出来啊，我是觉得没有啦，又在虚张声势了。噔噔噔噔。还是要让我们这只嘟嘟霸王龙站在里面献祭，想太多了吧？献祭嘞，献祭时间，你就站在这里献祭吧。没有东西啊！噔噔噔噔。是这个？欸，不对啊，这不是写嘟嘟呢？这不是嘟嘟啊？不是啊，这不是嘟嘟啊，是吃旧兽啊！我放弃，我把它关掉，吵死人了。照你这样子下去，一辈子也召唤不出来啊，好不好？这个方法我目前还是无解啊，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怎么把这个神兽给召唤出来啊？啊，这可能吧，我猜啦，它上面这边有类似线条，有没有？很可能啊，是要去野外区域找到这些是神兽，把他们击败，才有办法召唤的样子吧。但是呢，它现在这张地图是以前的早期官方地图，跟我们的水晶地图完全天差地北啊，所以说要找得到也不一定要，也没有办法依照他现在的这个指标去找，好不好？反正呢，总而言之，也就只能先这样子了，我们没有办法了，回天乏术了，好不好？我们来试试看，可以弄什么东西出来好了。像是这一只，这只看起来不错，我们刚好剩120张，我本来是想要叫金刚啦，但是材料被我用完了，抱歉，多弄出一只不知道做什么的。
所以说呢，我们先弄一只很像泰坦巨龙的东西出来看一下吧。叽叽了，哎，好快就做好了、哦、啊。然后既然都已经多做一个了，我们就把它招出来吧，好吧，免得浪费啊。啊，让你跟它排在一起，多一只啊，也是不错的啦。哦、啊，炸虾二兄弟，好、啊，不错不错。好的，忘记了，不要再跟来了，我不爱你了，我不爱你了，请你去爱别人，快点，好，快去爱别人，快去爱别人，好吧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只泰坦巨龙长什么样子吧，来吧，要许吧，哦吼，啊娘喂，啊这大只啊，你是咧，这只雷，这是不是泰坦，这是雷龙啊。哇，要有鞍，我怎么可能会有鞍这种东西呢？我怎么可能会有鞍这种东西呢？啊，有他自己有，哎、欸，这是泰坦巨龙啦，的确是啊。哇塞！噔噔噔噔，走路没声音的泰坦巨龙，原来这么轻盈啊。哇扎！哦，会跳的泰坦巨龙，而且跳的还蛮高的，我的天啊！哈哈哈！西剑啊，西剑没功能，我可以在上面盖房子了啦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点移动速度，点个移动速度先。过来，这只到底是雷龙还是泰坦啊？它上面是写 B R O N T O S， 那应该是雷龙，不是泰坦巨龙。抱歉，我误会了。对，没错，是雷龙。我觉得泰坦巨龙可能会更大只，也说不定。好，你看到前面的有没有？有没有看见？走路都没声音哎，好没有威，好没有霸气的感觉哦。右键，啊，软掉了。我跳，我踩。我踏，哇，杀了一大堆，还是不要跳好了，跳起来真的是动作慢更多。我觉得像这种就是要点移动速度的啦，那不点移动速度，那走到睡着哦，那完全没声音哎。我要追前面那两只，你们不要跑，接受我的制裁吧！呀，然后他们都睡着了。轻轻松松就铲平了他们，来吧，宝贝 ，bang， 970万，啊，我们可以在上面盖个房子之类的，啊，比如说盖这个，只是打到的，啊，好了，看起来比较科技感啦，啊，泰克复制器，这些都是官方的东西，啊，我们只是给他无聊盖上去，看起来比较帅而已，其实实质上没什么用处。哦，还可以在上面盖传送啊！哎呀，可以时常直接传回家，是不是？啊，感觉不错。那我们就在这里命名，第二个家。虽然我应该是不会用到啦，第二个家好，呵，这样以后我就可以直接传到泰坦巨龙的平台上面了，真的是太棒了！移动堡垒，好吧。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差不多内容了，啊，四圣兽的问题呢，我们到现在是没办法解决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看法以及解决办法，欢迎在这个影片下方留言提供一下。我个人是认为要去打野外圣兽啦，野外的四圣兽把它打死才拿到那种东西啊，啊，工作台做不出来，也没有相关的一些元素在，啊，我真的不知道如何获得，好不好？今天前面先到这里啦。如果我喜欢我的影片呢，左下角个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，欢迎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次神话模组再见了，拜拜。我最强。